可以说叫片花吧，就是觉得每一个人的表演都在他的人物里面，真的很棒。小侯，我觉得你的努力没有白费，我们私下里在一起看的那些电影啊，看的那些表演，看的那些片段，一帧一帧地聊，一帧一帧地说，我觉得小侯是现在年轻的演员里真的很努力的。他，我们两个在一起的时候从来都是说表演然后就没话说了，就他总是一起，我们一起去看一些很好的表演，一些片段，一帧一帧地说聊怎么样才可以把一个戏演得好。这样的用功和努力，我觉得在这一部戏上我看到了你特别飞跃的进步，为你高兴。谢谢冰姐。侯哥你加油。喂王爷，那个是好评，快来追剧。好评好评，点赞。主要是就我觉得确实是那个所有的那个主创团队，包括导演，包括米老师，给了我们非常多的那个创作的空间，然后也让我们非常实实在在的真实的去感受我们在剧中所表演的这个人物。然后我觉得真的是感谢剧组所有人的努力吧，然后给我创造了一个特别好的这种创作的空间，然后才可以也是希望吧，希望那个就是看《异人之下》的每一个人都可以多多提意见，然后你们的每一个人的评价我们都会虚心的接受。谢谢。太好看了。谢谢谢谢，非常感谢我们冰冰老师啊，我们冰冰老师真的是太激动了，出来非常热爱我们《异人之下》这部剧了，而且冰冰老师也是把我们所有观众的心声。